3是自信研究资料分析 Envivo 版活用宝典。这里我把 Envivo 换成了 The Brand， 对理解这款软件同样适合。它让我们以编码方式分析列解原始资料，概念化，并重新产生新的形式。智慧的高低不仅在于知识拥有量的多少，还包括驾驭运用知识的能力，即思维能力。没有思维的驾驭，知识就像一滩死水，波澜不兴，智慧也就更无从谈起了。现在 The Brand 为你提供了积累、驾驭和运用知识的平台。The Brand 允许使用者针对原始资料内容进行编辑，借由编码的动作，可以将原始资料的内容形成节点。通常在研究之初，我们对于研究概念尚未形成完整架构时，可以先将原始资料编码成自由节点，之后再将其归类到树状节点中。你亦可以将原始资料编码成个案节点，并建立节点间的相关属性。另外，在浏览与编码的过程中，使用者可能对于资料内容有所感触，或发现资料彼此之间的共性。此时可以对其进一步编码，再借由连接的方式来建立关联。通过搜寻与比较，以发展出更成熟的概念，进而建立完整的概念架构。这3个学习之言我也没有看全，如果你有兴趣，可以百度搜索。如果你想深入使用 The Brand， 他们或许能够为你提供帮助。纸上得来终觉浅，皆知此事要躬行。The Brand 的使用为践行2字。技术为我们提供了便利，但不要希望仅仅依靠技术就能创造奇迹。之后的微课，让我们一起探讨 The Brand 的使用方法和技巧。